打了一个贴之后呢，他的头，他的头这边和他的身体，也可以说是两头身，对不对？可是他身体会比较长，长过他头一点，所以呢，他的头我给他不要画到太高啊，我给他一个椭圆形在上面这样。 你看这个头的位置，它是和中间线移上去一点，大概在这边。然后你抓笔也是好像这样子抓，我们大概打了一个这样子线，椭圆形。可是它的头呢，你没有发现它是向去右下角，它望去右下角那个羊娃娃那边嘛？这样子它的梯线就是它的脸的梯线，不是在正中间，都还有点斜斜去右边少少啊？可以，它是斜去这边的。 一点点，这个是他的，他粘的那个T，斜去这一边。给你画两这样子斜线，我们正中间线在这边，它是这样子斜啊。他的鼻子，鼻子要在的位置。他的鼻子是头的三分之一这样子吧。 鼻子在这边，所以你看啊，我们这个中间线在这一边嘛，它的鼻子是向去右边的，不要画深深线啊，因为我还不确定的线条，不要画到太深，等下我们确定了，我们才加深一点啊。画了鼻子。 鼻子它左边有右边哦，它有看到它的鼻洞样子，一个弯，这边也是弯上去，它是到这个位置，这个就是那个 T。现在我画这条线哦，是给你知道那个蓝色那边是在哪里。 然后它的左边与右边的鼻子，在那个刚刚我描出来那个椭圆形那边，倒是条线到了。然后鼻子旁边，它这个蓝色这个大大的椭圆形哦，它是画到去差不多和鼻子是同排的。 占据了整个脸部的面积，所以看到他的头少少的，全部他的眼睛。然后他这边这条线啊，刚刚如果你画到太大，它是连着他的鼻子。 如果你这个不会画哦，你画了这样子先，你画一条线下来先，这样子画一条线下来，然后在这条线里面呢，我们把它变成 Z， 就是依据这条线，我们进去全部都是靠这条线的，这样子可以吗？画他的眼睛先，眼睛呢？ 它有一点像一个，像讲的那个 almond 这样子啊，它是斜去左边的，它尖尖的地方在这边，一个 almond， 就是它是斜去这一边的，右边这个呢就斜右，好像一个 almond 一样。
出来，不要跑出来啊。OK， 然后我们也是画一个椭圆形，它的位置要打去哪里？它是它的头，这个洋娃娃的头是小过这个 stitch 吗？我们打了它的线应该要在哪里？它在这边，两个眼睛下面它的头，然后给它在这个位置。这个是那个青色洋娃娃要在的位置啊。OK， 然后它的头是圆的，可是它夹到它好像有点四方了，就大概给它这样子先，在这个位置。它有眼睛，那个缝了线的嘴巴，还有它有一个 ribbon 是 purple color 的，等一下才夹。我们画了它的手先，它的手是抱住那个洋娃娃。OK， 左边这个手呢有一点厚度，和刚刚我们画那条线有一点距离呀、啊。看到先，右边也是，右边看到好像比较瘦一点。Okay, 两个画过来，可是这只手呢，右边的手挡着左边的。就这样子抱着它。抱住他了。 OK， 画了手之后，我们再画里面的他的眼睛嘴巴，给一点时间你们啊。画了嘴巴先，嘴巴呢它有一点弯啊，弯上去，就是这边是下来然后弯上去，然后他的嘴巴前面有很多这样子的，应该是绳子，可以左右，好像系嘛这样，左右左右。Okay. 然后眼睛它被那个 ribbon 挡住嘛，这样我们画了 ribbon 先。再画眼睛。这一只眼睛有一个交叉。现在我们来画它的那个青色洋娃娃那个身体先。它身体要怎样画呢？它的身体大概打了那个位置给你是，它是应该在这边吧，在这边，然后它手在这边，这个是不确定的啊。然后它有一个圆圈在那个肚子，大概这样这么长。可是因为我画的是四四方方嘛，现在我们来把它变圆形。他的身体 ，OK， 他的身体呢，我们要打一下先，大概大过他的手臂那一边哦，所以他的线我给他斜出来一些啊，大概在这个位置斜一点出来，
右边呢，右边也是一样，左边你右边斜一点出来，然后他的脚呢，他下面这一边肚子下面呢，和这个洋娃娃的脚只有少许的距离，哪一条线点？左边，给它圆；右边也是给它圆。他这脚是站在地上，给修为美的。看到这条线吗？OK， 他的脚趾呢，就给他两个圆圈而已，一个小圆圈。这边有看到三只，耳朵呢？也是我们打量它大概的位置先，有点斜出来，然后在这个屁股这边跑进来，右边呢也一样，斜出来大，然后变回小，就是这样子，有没有看到？它是右边比较高一点，左边的耳朵比较低的。它美一点，就是刚刚我是大概那个线嘛，现在你看到它那个图，它是有一点凹进去，竖回来，连这边，然后这个呢，它耳朵里面的那个洞，然后我们这边要擦掉啊，它的头，刚刚我们打了椭圆形，其实它是和耳朵是连起来的，所以我们擦掉这边去。右边呢，也是有点弯。后面呢，它还有四个圆圈，好像那个地球这样子的东西。四粒圆圈啊，在他的头上面，左边左一粒，就这个格里面有两粒。three， 然后 four， 四个圆圈。